好，虽然呢，这个杨柳台风呢是在下午4点左右呢从台南这边出海了，不过呢，它整个暴风圈其实还是持续的影响着南台湾地区。而像记者目前所在的高雄大寮凤林2路这边呢，可以看到真的是狂风暴雨的一个情况哦。而且呢，现在呢路面是出现了大片的积水，车辆经过呢都溅起水花了，真的是非常的惊险。而且呢，这一波雨势呢真的是来得又急又快，可以看到呢这边还有这个排水管啊，根本就是几乎排水都要来不及了。而且呢，就在稍早呢，其实这个风势是一直都非常强的。高雄呢是有一度侦测到大约10级左右的强阵风，就连呢这路旁这一个直立在这边的加油站招牌呢，刚才都是被强风吹到，一直在不断摇晃的。所以呢，整个强风暴雨的情况真的是非常的惊险。而这个暴风圈呢，恐怕还是会持续影响着南台湾地区，直到晚上入夜过后。而虽然呢，现在是傍晚的接近5点钟左右，但是其实整个天色已经暗了下来，提醒民众呢，接下来还是要留意这个台风的动况。以上是掌握到的最新情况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